你好，今天我想聊聊为什么我在油管上不火。有的时候我觉得我的视频很好，有的时候一般般。好，对，但是为什么我不火？为什么我的粉丝不太多？我不明白啊，有的时候不开心。那我想了想，OK。可能是因为这几个原因。那第一个原因是因为我的视频是纯中文的视频。那比如说有一个人，他学习了一点点中文，然后他看了我中级的视频，他看不懂，也没有英语的字幕，可能他们会觉得，哦，我不明白这个老师说什么，我不要看，看不懂。那可能很多人就会关掉我的视频，所以呢，油管就会觉得很多人不喜欢我的视频，然后油管就不会推荐我的视频。我觉得这个是第一个原因，就是因为他们听不懂，所以他们不要看我的视频。那第二个原因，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我分享了很多我自己的故事，我个人的故事，有可能有的人不喜欢我这个人，可能他们也不喜欢我的故事，他们不想听我的故事，所以他们不想看我的视频。可能有的人不喜欢我的性格，不喜欢我的想法，所以他们不要看我的视频。我觉得这个是第二个原因。好，第三个原因。是我觉得我做的东西是我自己想做的东西，我很少去看油管喜欢什么。对，比如说油管可能说啊，你应该做这样的视频，这样的视频很多人喜欢。那我很少去想这个，我想的是，OK，我要说这个话题，我做这样的视频。油管喜欢什么？我不知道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可能是因为我做的东西是我自己想要做的，不是油管喜欢的视频，也不一定是观众喜欢看的视频。好，那第四个原因，可能是因为我的字幕。对不起，我知道我的字幕非常非常乱。一开始我的字幕是这样的。然后呢，我的字幕变成了这样，然后我的字幕又变成了这样。哎呀，我知道我的字幕一直变，一直变，所以我的字幕非常非常乱，不是很统一。所以有可能有的人不喜欢我的字幕，我也很生气。因为一开始我做视频，我没有想清楚，我要做什么样的视频，然后我慢慢做，慢慢做，我知道，OK，我要做这样的视频，没有字幕的视频。可是呢，一开始我没有想，我没有想太多，所以啊，我的字幕乱七八糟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好。然后第六个原因，我在想，是不是因为我教的是中文？可能没有很多人想学习中文，很多人觉得中文太难了。我不知道，有没有可能，如果我教别的语言，我有更多的人关注我？真的不知道。好，第六个原因，可能是我的运气不好。油管不喜欢我的视频，油管不推荐我的视频，所以呢，没有很多人看我的视频。好，最后我想说，我知道我的频道不火，没有很多很多人看，但是呢，我觉得我的粉丝很好，因为你们常常留言，你们常常说啊，我很喜欢你的视频，然后你们让我觉得，我做的工作是非常非常有帮助的，是非常非常有意义的，真的可以帮你们学习中文啊！所以呢，对，我知道我不是一个很火的中文老师，但是我觉得我非常非常幸运，因为我的粉丝非常非常好。
谢谢你们。OK，好，希望油管可以听到我说的东西，然后把我推荐给更多的人。OK，那你觉得为什么我不火？你可以告诉我原因，我会听，然后我想，如果你说的有道理，可能我会改。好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你想看更多视频吗？那你快去我的网站 lazychinese.com， 在那里我做了更多的视频，从零基础一直到高级。在零基础的视频里，我不教你拼音，不教你语法，我会告诉你一个很简单很短的故事，我会用非常高频的词汇来告诉你很多很多有意思的故事。如果你不认识汉字，我也给你准备了汉字课，我会告诉你汉字背后的故事，我也会用汉字告诉你一个很短很简单的故事。我的视频内容非常多元，各种各样的故事都有。如果你喜欢看中国经典的故事，我做了非常非常多。如果你喜欢看食物的视频，我也做了很多很多，因为我是中国人，我非常喜欢吃各种各样的东西。如果你想听我的个人故事，我也做了很多很多的视频。现在我还邀请了风格不一样的老师，对，还会有更多的老师加入 Lazy Chinese。 我们也会在网站里加入更多的功能，这样让你的中文学习更方便更有效。好，所以欢迎你去访问我的网站。